各位亲爱的朋友，大家好。今天我跟林有田博士，我们在衡阳路这边的一间咖啡店，然后我们今天又在这边一起跟博士以及大家，我们来喝杯茶，喝个咖啡，然后跟大家分享更多关于电子商务、网络行销、实体行销、实体创业、网络创业，或者是提升你业绩的一些好的内容。OK， 那其实我相信，在看我们这支影片的各位，很多人应该已经有了自己的事业，或者是有了自己的一些想卖的产品，甚至是已经在经营自己的事业了。那很多人在经营事业的过程当中，可能会遇到很多各种各样不同的问题。那特别是很多人很关心该如何去让他的事业成长，让他的销售业绩更好，让他的营业规模扩大更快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今天想跟博士，因为博士是在实体业务、实体行销以及开发客户这方面有几十年的经验，而且出了非常多本书。我知道博士最近出的书就是跟业绩有关，叫做《说出好业绩》啊。大家如果没看过，一定要去金石堂或者去博客来网络书店去 Google 搜寻一下《说出好业绩》这本书。我相信这本书对你的帮助有非常多的一些好的资讯。所以今天我跟博士就想来跟大家探讨这个问题，到底该如何对于已经有自己的事业在经营的朋友，他到底要如何才能加速他的事业成长，让他事业更成功？我是不会来分享。先谢谢林伟帮我又推广了这本书啊，说出好业绩，没错，是时报文化集团出版的。刚我还没进来录影之前，我先到旁边的金石堂去寻了一下，还不错，摆在挺明显的位置哈。当然，那是一本不错的书。你创业完了之后，希望你的业绩越来越好啊，那是一个蛮不错的可以参考的书哈。没错。也许我从这边先起个头，好吧？好。事业创造完了之后，你可能会 K 在那边。好，开始可能还 OK 吧？如果不 OK，早就 OK 就挂掉了。所以现在会卡到什么问题？说我有发展，我现在突然就停在那边了，特别是业绩会停在那边。根据我了解哈，当你发展到一个阶段的时候，因为人员的因素，人生了，国语不知道怎么说，人就疲倦了或怠惰了啊，特别在业务团队来讲啊，做久都会累嘛，那怎么办呢？所以你让他去疏解压力，不然他真的不知道如何疏解压力的时候，很多事情他就生他就是怠惰了，或者让自己现在舒服区里面就没有那么积极、那么奋斗了哈。所以第一个会遇到的问题还是业绩的问题。没错。啊，那我要讲的说，怎么让你的那个业务团队更有动力嘛？做老板的或者做业务主管的，你责无旁贷，你一定要做一下。你不做的话，我跟你讲，你不要奢望他们自己会去舒压跟解压啊，因为你是老板，你是团队的主管，你必须要懂得方法带他。所以我要谈的就是做主管或领导要懂得领导的艺术，或者激励的艺术。没错，这个是扩张你成长事业倍增的很关键的一点。那第一个方法，我说呢，你要跟这些人要把诺国语叫做博感情。博感情，就除了你给他业绩压力定这些目标以外，你要做的是什么？要给他们舒压。所以他们奋斗了一段时间，当你发现他觉得状况不太妙的时候吧，我方法最简单、最省钱的方法是，就把这一群疲倦的这个团队吧，带去热炒一下，去吃个热炒啊。那吃热炒，那在台湾比较流行喝点什么啤酒啊，是吧？让他们解梦，让他说一些话，这是个最简单激励或领导团队一个方法吧。这个就是最简单的。如果 OK， 你的钞票比较多的话，你可能带他们去 SPA 或者去什么，我们叫做这团叫做什么洗温泉还是干嘛的？温泉或桑拿一下也可以啊。这你问我方法嘛，至于你适不适合，要看每个团队的性质啊。第二方法就让他能够去解压一下，如果可以的话，经过帮他按摩一下，或者更好。特别是女性的
什么伙伴嘛，这是个方法。所以第一个你要帮他们去解压，就是疏解你的团队成员、你公司员工的压力，让他们就是转换一下心境。对。那另外方法是，他就会顿垒在那或停在那边的时候，是因为他所使用的招数都已经烂了，已经钝了，明白吧？就不管用的时候就没有好业绩，没有好业绩你不想动了嘛。没错。所以方法之一是，你想办法在晨会的时候，我不知道每个团队的晨会的时间是多久，是每天都有，还是一个礼拜1次、2次、3次，不管几次哈。但是你在晨会的时候必须有一段时间，要教他一些新方法、新工具跟新技术。比如说现在的网络时代里面，对。人们买东西，大家都转向哪边买？都往网络买了。在实体上，如果你在做生意的时候，你发现，奇怪，这人为什么都跑到网络去呢？你要教他们怎么去突破他们。突破人家为什么不在实体跟你买的那个新结货方法？所以培训是蛮重要的工具。第二个是，你业绩做不起来，你的小问题就是你的业务团队啊，他不会做嘛，不会做网络形象。也是懂一点点，所以在早会的时候必须要教他们很具体的、很细节的问题，怎么样去做这网络形象。所以在培训的工作，在早会上面要积极要去推动。那当然你说去哪边找老师，老师真就有了，去找他讲就好了，因为你应该去讲，对不对？要教你怎么去做嘛，因为他不懂他就停在就没业绩嘛。没错。那第三个方法是你要去表扬这些人，有优秀的要表扬，人们都这样子嘛，重赏之下必有勇夫嘛，所以你在一定时间，比如说早会也好，或者月会也好吧，对那些表现成绩很好的第1名、第2名、第3名的，你要当众要表扬他们，让大家都看到，原来抓这么好的时候，我这样有这么多的报酬。没错。所以第3件事情就是你不要去奖赏他们，奖赏员工，激励大家说，大家勇敢的往前去迈进，去获得那个奖金嘛。这是我想可以做的，先从业绩的领导方面开始，从员工的手上开始，就是因为业绩是从员工身上产出，通常不会从老板手上产出。是。对，但老板是一个 leader， 他需要去领导这些团队跟这些员工，去给他们方向，激励他们，然后去鼓励他们，去给他们就是一些奖赏，让他们觉得有动力去做这件事，非常 powerful， 想要完成这个。第3个是就是刚评委总结的说，就是这些人该鼓励就要鼓励他们，要去奖励他嘛。没错。刚刚我忘了说的是，他方法技巧不懂，但有2个途径。如果网络行销不懂，找评委去帮你去说一段讲一段，可不可以？可以啊。所以老板呢要花一点钱，你不要认为员工什么都懂。记住，有时候当老板他就好像个学校的校长一样，你这些学了很多事情，懂的就不说了，不懂的话，你要找出来不懂的去教他。所以实体的，对，实体是找我，实体你但找我以外，另外最省钱的方法就是买我的书来看，说出好业绩。没错。那我刚出了很多书信，各位 Google 一下，我就不再多说了。所以一直不断的，人们想要更上一层楼，业绩有更多的发展，好吧？老板要培训他。对。但我跟老师叫老板出现，自己要培训自己。对，自我成长都要自我成长。所以我也蛮鼓励大家一个方法除了老板给我们这么多的好东西以外，我告诉你还是不够的，你还是要自我的嘛，要自我培训。所以自我培训第一定的预算，你要拿出一点钱出来吧。比方说我赚钱，我全部就拿去存起来，或拿去自己去买房子、买车子，然后最好的投资不是买黄金，也不是买石油，最好的投资要就在你身上投在这个地方。所以把自己赚来可用的钱多出一定的趴数出来去买书或听演讲。那你不要问我多少，如果问我非得要讲，就要掉5%嘛。然后你先赚了1万块钱，你就拿500块钱，500块钱出来，2万块钱的话拿1000块钱出来了。有2个方法，第二个买书来看第二个就是去外面多上一些课，听一些东西嘛。所以也不能老是说靠老板那老板说，博士你都教我们要花钱，员工都不花钱，
也没有，我只是要提醒一下，老板的财力还是非常有限的啊，你不能全部靠老板，绝对不要只想这个方法啊，怎么靠还是靠自己最好，所以最后要做个小小的结论就是。让自己能够业绩不断的成长方法，除了公司有资源可以运用以外，是要拿出一点点资源去增加自己的战斗力，好吧？那个林伟帮我们做个小总结，好吧？就像博士刚刚提到的，就是如果你今天是一个公司老板，你希望你的事业、你的业绩更好的话，首先你要从员工身上去着力，就是你一开始你要怎么样？你要帮助员工去舒压，就是不要给他们太大压力。如果今天你的团队倦怠，你反而给他们更多压力，就像气球一样，它会一直膨胀，一直膨胀，都会爆炸。对，到时候大家可能就离职。哇，那你辛苦砸在员工身上培训的钱啊，然后还有让他们好不容易熟悉整个工作流程、工作内容、工作环境，已经上手工作，哇，都没了。你要重新去找得不偿失。对，得不偿失。没错。所以当员工你已经给他们舒压的方法之后，你要去怎么样？要炒热一些气氛，然后让员工转换心境。其实博士刚提到的，还有一些奖赏员工，都是让什么？都是让员工在心态上面去做调整，就是从比较倦怠的一个气氛，大家比较没有精神的一个气氛，转换成有动力、有目标，然后知道该怎么去做的一个情境当中。当你转换了气氛之后，你的整个行动力、执行力，还有你的热情就会不一样。这个是很重要的。第一个就从员工身上去着力。那博士还有没有从什么地方去着力去加速自己的事业的方法？如果他今天公司，例如有些人像现在都做，像刚我们提到的一些其他的一些事业，他可能是没有团队，他可能是自己一个人做网拍，或者是他自己一个人在网络上去经营他自己的事业。这一群人他没有员工，那他要从哪个地方去着力呢？第二个就是他的商品强项。商品做生意嘛，生意就是金钱跟商品的交换嘛。你有没有弄对商品？没错，弄对商品。所以商品要找对的时候，第一个你必须要对整个市场的所谓的消费者或老百姓喜欢什么东西，不喜欢什么东西，你要了若指掌。就是做市场调查。是，像了解设备的部分要做这项。当然，市场调查不是像你花一笔钱请广告公司帮你去，这种通常有时候不是那么精准，不是你的事，那都是大公司的事。你刚才讲他这个小公司嘛，很小，搞不好2个人、3个人，对不对？但是不管如何，人家是看你的商品来决定要不要下订单。没错。所以你商品力强不强，首先就要去了解一下市场上什么东西比较 OK。我跟你讲，最近有点惨。是。我在经过这马路上，好不好？有2种情况，越来越多。第一个铁门拉下来。第二个铁门没有拉下来，但是玻璃上就贴字，对，你想2个字，我也想讲2个字，一个不是猪，第一个是猪，第二个是兽，这听起来就很惨。这整个市场的那氛围越来越差，感觉越来越差。对，当然有很多原的店面为什么关起来？当然就是它的入不敷出就是赔本嘛。那为什么赔本？因为它产品没有卖出去，没有达到损益平衡点嘛。对，甚至很多老店以前就是可能10、20年前生意是数一数二，真的非常好。现在也面临了快倒闭，或者是转让，甚至是它已经入不敷出，然后感觉业绩不断持续的在下滑，特别是这5年下滑的速度频率非常快，甚至连租金都快付不出了。你讲讲我已经知道今天晚上写的文章是什么，我正想写我刚看到的那些东西。景象，倒闭潮已经来了，倒的店越来越多，然后我再准备要去分析一下为什么会这样子。第一个是你商品力不 OK 的，比如看到那些餐厅，我讲餐厅好吧，餐厅那餐厅那会拉下铁门，那餐厅我看它的装潢都很老旧的。一看我们只要上面写什么楼的，什么楼的，那种店就看起来20、30年的，菜色也没什么变，几乎没什么变化，都没变，没什么变。但原因很多，就那个老板他脑袋没转过来。我30年前这道菜很好吃，西洋很好吃，对不起，30年的客人都已经错误了，或者已经。牙齿也咬不动，对不对？可是它推出来的菜还是一样的。
要求新求变，不能一成不变。对，就像最热门的素食好了，像肯德基、麦当劳这些素食，它还是持续不断的一直在怎么样，一直在推陈出新，出新的口味，出新的。我看你问我他们家最近的新的产品是什么，我真的目不暇接。广告没事一句话，不是牛肉就改猪肉，不是猪肉里面就多加2片番茄跟加什么青菜。一直让消费者有耳目一新的感觉，有一种新的感觉。不要老是都一样东西都跑掉。特别我们常常在吃的啊，我想说我们这年代常吃的什么楼的啊，我看都很菜。这个菜是没变化，菜是没变化，没变化人家就不会点了嘛。那第二个是他们的服务也很OK那我发现那种店还能够存在的店，然后是他绝不会用那个员工超过50岁以上的，不会超过50岁。可是这些店那些什么楼什么店，那个你刚讲年代23年前红到不行那些店用的都是那种50-60岁的人，那很快开始准备要关门。但这跟老板的态度有很大关系，因为我们这里是西门町，对不对？我就想西门町有一家餐厅，我从年轻吃到现在，它叫一条龙。你有听过一条龙？打牌的时候看过一条龙。做饺子馆，对不对是饺子馆。在那个年代里面是非常知名的餐厅，我还印象深刻现在大家可能吃饺子、吃锅贴都去四海游龙，不是一条龙，或者去八方云集。对，一样是龙，但是不同的龙。